胖胖虎，贝贝跟。Hello， 鲨鱼宝宝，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做些什么有趣的活动呢？哇，你们看，有一个藏宝箱，好想知道这里面是什么呀，让我们打开看看吧。哇哦，有好多五颜六色的蛋。这些蛋会是谁的呢？让我们先看看这颗蛋。哇哦，好像是恐龙的蛋，头顶带有一把黄色梳子，跟鸡长得好像啊。啊哈，是四鸡龙。哇哦，你跑得真快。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。哇哦！四鸡龙鲨鱼得到第一名，我就知道你可以的，恭喜你，四鸡龙鲨鱼。这些一定都是恐龙蛋，接下来我们该看看哪个蛋呢？哇哦，它有三个强壮且锋利的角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恐龙吗？答对了，是强大有力的三角龙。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。鲨鱼宝宝变成三角龙后开始吃草了，因为三角龙是草食动物。好吃吗？接下来我们该变身成什么恐龙呢？什么恐龙的头骨又厚又硬？答对了，是铁头的肿头龙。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。头骨好坚硬啊，真是太神奇了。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个恐龙蛋了，会不会是一只可怕的恐龙呢？我好害怕。Roar! Roar! 是恐龙之王暴龙，大家快跑啊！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暴龙鲨鱼正在追赶小鱼们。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鲨鱼宝宝变身成恐龙很有趣，对吧？有没有很开心啊？下次变身成更有趣的东西吧，拜拜。的猎兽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尖利的牙齿，强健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。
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敏锐的眼睛，灵敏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，躲不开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暴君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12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两个脚趾，哈哈哈哈哈哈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有力的脚步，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不走，溜不走。谁才是恐龙之王呢？是我，是我，棘龙，是我，是我，暴龙。大大的下巴，刺刺的背脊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你说什么？尖尖的牙齿，有力的下巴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我们走着瞧。棘龙与暴龙的对决。我，暴龙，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。瞧瞧我这锋利的牙齿，谁也打败不了我。今天谁会变成我的午餐呢？正当暴龙寻找食物的时候，一只无齿翼龙飞到了他的面前。吧，你是最厉害的猎手。可是棘龙跟我说，他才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啊！啊，什么？棘龙竟然敢这么说？没错，我可是亲眼见过棘龙有多厉害，他是捕猎高手。我看到他抓到了这么大一堆鱼。我不信，我要亲自去看看。嘿嘿嘿嘿嘿嘿。我就是捕猎高手棘龙，捕鱼对我来说根本就是小菜一碟。一条鱼，两条鱼，三条鱼，无齿翼龙说的什么高手，一定就是他了。喂，背上有帆的家伙，你就是自称最会打猎的棘龙吗？哼，就是我。对我说话，你可要客气一点。我可是恐龙之王呢！哈哈哈哈！恐龙之王，只不过会抓几条小鱼，就想当恐龙之王？哈哈哈哈！给我记住了，我暴龙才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什么？好啊，那我们就来比一比谁更厉害。从现在开始，谁能抓到更多的鱼，谁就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哈，这么简单？呀呀呀！居然一条也没抓到！快给我出来！啊啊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，来吧！认输了吧？我才是最厉害的恐龙之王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这次不算。你每天都在水里抓鱼，但我可是第一次。有本事就跟我去树林里再比一场。如果你还能赢，我就彻底认输。哈哈，你是不可能打败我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是吗？谁先跑到山上的那棵大树下，就算谁赢。怎么样？哼，比就比，谁怕谁？我一定能比你先到，等着瞧吧。听我说跑的口令，我们就同时出发，预备，跑！你这家伙怎么能跑得那么快？看看我强壮有力的腿，跑步对恐龙之王来说不过是小意思。啊！救命啊！我赢了！
我不服，第一轮的捕鱼比赛明明是我赢了，我才是恐龙之王。凭什么？你刚才明明被我甩在后面。刚刚是谁在水里伸着小短手求救的啊？我是恐龙之王。赢的人是我。是我。不是。我是。这样吧，谁能先抓到那只翼龙，谁就是恐龙之王。怎么样？这也太简单了。开始吧。我马上就要抓住了。做梦，我会比你先抓到。就在这时，想抓住我真是太天真了。头好晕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你快点承认，我才是恐龙之王。不，我才是。真是嘴硬。那来吧，我们再比一次。你以为我怕了吗？让你见识恐龙之王的威力。这两只恐龙。天哪，这场争夺恐龙之王的对决会有结束的一天吗？暴君蜥蜴、暴龙、捕鱼高手棘龙、飞行能手无齿翼龙。我的蛋宝宝去哪里了？在这里吗？在哪里吗？我的蛋宝宝去哪里了？怎么办？我的蛋宝宝呢？我的蛋宝宝原来在这里，他是小偷，他偷走的。小偷快走开，小偷快走开。唉，我不是偷蛋贼呀、窃蛋贼偷蛋龙。我记得我把蛋宝宝留在这里了呀，就在这棵最高的树前面，怎么不见了呢？是在这里吗？还是在那里呢？圆角龙妈妈正在找她的窝，但无论她怎么找都找不到。哇，好美呀、我的宝宝一定会和花一样漂亮，他们一定就在这附近了。会在这里吗？喂，你住手，给我走开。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是不是想要偷走我的蛋宝宝？你搞错了吧，这是我的窝。也许他真的不是偷蛋贼。不对，我一定没搞错。来人啊，快来人啊，这里有一个偷蛋贼。听到圆角龙的喊声，许多恐龙陆陆续续围了过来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啊？谁偷了他的蛋啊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啦？哎呀，这个偷蛋贼趁我去喝水的时候偷走了我的蛋宝宝。原来你是偷蛋贼呀、哎呀，这么一看你长得就像偷蛋贼呀。哇，真不敢相信他是偷蛋贼。对，真的就是他。不是这样的，你们听我解释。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一定就是偷蛋贼。不，我不是，这些是我的蛋宝宝。我真不敢相信你居然说这是你的蛋。就在这时，双齿龙来了。双齿龙是所有恐龙里最聪明的恐龙。发生了什么事？
我抓到他偷了我的蛋，但他现在居然说这些蛋是他的。不是这样的，是他突然出现在我的蛋宝宝面前，还说我是偷蛋贼。原来如此，别着急，让我好好思考一下。我有一个好办法。这里正好有十个蛋，那么你们可以各拿走五个。什么？我来分吧，我保证平均分配。不可以，这样一来蛋宝宝会不小心弄碎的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办？这是最好的解决方法了，因为这里正好有十颗蛋宝宝和两个恐龙妈妈。不然你们有其他好方法吗？全都给你吧。还不是因为他们根本不是你的蛋宝宝。对，他说的对，肯定不是他的蛋，真是个偷蛋贼。就是他，这样清楚了，你才是真正的蛋宝宝的妈妈，因为只有你真正的在为这些蛋宝宝的安全担心。那我怎么办？我也是一位妈妈，我也不想让我的宝宝们受伤。可是你刚才并没有表现出想要保护这些蛋的意思啊，而且时间会证明一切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恐龙宝宝从蛋壳里钻了出来。快看，他们看起来跟偷蛋龙一模一样。是龙是对的啦，偷蛋龙才是真正的妈妈。看吧，我不是偷蛋贼，他们明明和我一模一样，他们就是我的宝宝啊。真的对不起，但是我的蛋宝宝在哪里呢？大家怎么都在这里呀？圆角龙妈妈在哪里呀？终于找到你了，你的宝宝在银杏树下破壳出来啦，快去看看吧。原来是在银杏树下呀。那我先走了。亲爱的宝宝，妈妈爱你们。原来偷蛋龙妈妈并没有偷走圆角龙的蛋宝宝，她就是真正的妈妈。圆角龙宝宝马上也能见到他们的妈妈咯。酷似犀牛，圆角龙，机关脑袋，偷蛋龙，恐龙智者，山齿龙，跑步健将，冷齿龙，大大脑袋，肿头龙。我的名字是伊特龙，最可怕的恐龙就是我，暴龙看到我都会害怕。小心点，伊特龙来啦。我的名字是伊特龙，最可怕的恐龙就是我，虽然现在的我还是很小，马上我就会成为最强的猎手。我是伊特龙。在一片茂密的大森林里，伊特龙宝宝们围在一起。他们在做什么呢？我妈妈说，在这个森林外面有很多非常可怕的恐龙啊。我才不信呢，我们伊特龙明明就是世界上最厉害的恐龙。不是的，还有比我们更厉害的恐龙呢。不可能，就算我在森林外面遇到更厉害的恐龙，我也会 roar， 然后打败他们的。所以我们去森林外面看看吧。我不敢去。我也不敢去。真是胆小鬼。好吧，那我自己去吧。嘟嘟嘟嘟嘟嘟。完蛋了，怎么办啊？他真的去了耶。我们是不是该阻止他呀？伊特龙宝宝离开了森林，他看见了海里的棘龙。哼哼，
我是最厉害的异特龙，你是谁？我是棘龙，我正在捕鱼，所以安静点。哼，我要让他见识见识我有多么会捕鱼。呀嘿嘿嘿嘿，我给你看看，捕鱼应该是这样的。救救我！哎，你根本不知道怎么捕鱼，是要我看什么？捕鱼应该是这样的。怎么样，你还想回海里试试吗？今天还是算了，还是下次吧。我的肚子好饿啊，哪里有东西可以吃啊？异特龙宝宝闻到一阵香味，他顺着香味走啊走，看见鲨齿龙正准备吃东西。我要把他的食物抢过来。我现在很饿，快把这块肉给我，不然我就要咬断你的脖子。我是最厉害的异特龙，我饿了，快把你的食物交出来。哼，你这个小东西一点也不可怕。你没听懂我的话吗？最好乖乖把食物交出来。好锋利的牙齿。这次就先原谅你，下次给我小心一点。走吧。好吧，祝您用餐愉快。我不能这样灰头土脸的回家呀。接下来不管我见到什么恐龙，我都一定要让它见识见识我的厉害。我是最厉害的异特龙，你是谁呀？我是暴龙，恐龙之王。恐龙之王？但他的小短手看起来一点也不可怕呢。哈哈，很可爱嘛。什么？可爱？那你该见识一下我强壮的尾巴和锋利的牙齿。原来他这么可怕。暴龙先生，我不是想和你打架了。异特龙沮丧地回到森林里，朋友们正等着他。哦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见到其他恐龙了吗？还好吗？你看起来好像很累。累？才没有呢，我可是强大又可怕的异特龙。那明天带我一起去吧。我也要，我一直都想去森林外面看看。不要去了，我们现在还太小了，等我们长大一点再去吧。没错，他们都还太小了，但是很快他们就会变成又强大又可怕的异特龙。最强猎手异特龙，捕鱼高手棘龙，暴君蜥蜴暴龙，尖尖牙齿鲨齿龙。小暴龙胆子很小，好多东西都能吓我一跳。草的声音和风的声音，还有那大大的黑
是我吗？胆小的暴龙宝宝。这一天，暴龙宝宝和妈妈一起出门打猎。可是，暴龙宝宝看起来好像非常害怕。快去！妈妈，我没办法，我的牙齿那么小，怎么可能咬得住比我还大的恐龙呢？我好害怕。你可以的，试试看。哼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呢，原来是只小暴龙宝宝啊。我们再去别的地方吃点草吧。这怎么办呢？暴龙宝宝非常胆小，即使是很小的东西也能吓他一大跳。暴龙妈妈记得，妈妈救救我，有一只好大的恐龙，它要攻击我。他们只是一群鼠龙宝宝。啊，妈妈，这次真的是一只很大很大的恐龙。哎，那是迷惑龙，它虽然很大只，但却是非常温和的草食性恐龙呢。会不会用他们的翅膀把我们扇飞呀？哎，那是无齿翼龙，是一种会飞的恐龙。哎，暴龙应该是恐龙之王，我必须要训练一下我的宝宝，让他变勇敢才可以。我的宝贝，我不能永远在你的身边保护你。你是一只强壮的肉食恐龙。快去让他们看看你有多厉害。啊，不要，我不要，没有妈妈，我自己什么也做不好。宝贝，妈妈相信你，因为你可是暴龙，恐龙之王。暴龙妈妈让暴龙宝宝独自去到很远的地方。海边应该没有什么可怕的东西吧？那是什么？快跑啊！我居然跑了这么远！啊，原来我可以跑得这么快呀！是不是因为我有非常有力的后腿？我再来试试吧。他们好像很怕我呢。这次暴龙宝宝鼓起勇气爬上了一座高山。他们说我很可怕。我猜是因为我的声音很响亮，听起来很吓人吧。但是我现在好饿呀。嗯，好棒啊。嗯，真厉害。哦，也许我该来试试捕猎。哼哼。我来啦！我是最勇敢的暴龙宝宝。喂！看来我的宝贝终于变勇敢了。真是勇敢的暴龙宝宝。总有一天，暴龙宝宝会成为优秀的猎手。
暴君蜥蜴暴龙，长长脖子冠龙，迷你身体鼠龙，庞然大物迷惑龙，飞行能手无齿翼龙。我是最棒的猎手暴傲龙，锋利的牙齿，飞快的双腿，只要我一出现，所有动物都会逃跑。最棒的猎手暴傲龙，暴龙打猎日记。今天吃什么呢？可怕的猎手暴龙正在找猎物。哦，这家伙比我大多了，但我可是暴龙。你一定很好吃。什么？你要吃我？我可是迷惑龙，身子大，成群走，这里的恐龙谁也不敢随便惹我。哇，也是，要是被他那结实的双腿和有力的尾巴踢到了，不行不行，我还是去吃我常吃的吧，我很忙，再见了。猎物有的是，那边有只小头恐龙，我要去吃它。吓我一大跳，我肚子饿了，我要吃了你。是吗？那你就试试吧。哇，我的头啊！我甲龙尾巴的攻击怎么样？要不要再来一次？哎呦，好痛啊！不要不要！今天怎么打猎这么难呢？肚子好饿。从现在起，我看到什么就吃什么。哦，新的猎物。这次我要亲手亲脚的迟钝的家伙连我过来了都不知道。哎呦，我的牙齿都断了。哼，你以为我那么容易就能被你吃掉？我是埃德蒙顿甲龙。我的后背像钢铁一样坚硬。啊，怎么会有那么坚硬的家伙？我的牙齿怎么办呢？今天怎么就打不到猎物呢？肚子好饿，牙齿好痛啊。小小可爱的恐龙，一定很好吃。啊！是暴龙！啊！救命啊！如果我被抓住了，就完蛋了！差点就没命了。哎。竟然藏起来了，真坏！快出来！我一出去，你就会吃掉我。为什么要出去？我又没有武器和你打，最好的办法就是逃跑。我要一直等到你出来，我一定要吃掉你。肚子好饿，没力气去找别的猎物了。我是真正的猎手吗？
可怜的暴龙要等到什么时候呢？暴君恐龙暴龙，大块头的草食恐龙迷惑龙，尾巴大锤甲龙，穿盔甲的埃德蒙盾甲龙，可爱飞快的冷齿龙。棒棒棒，哦耶，棒棒棒，恐龙世界耶、yeah! 我们是慈爱的慈母龙，慈母龙时刻保护恐龙宝宝，宝宝自己会很危险，安全第一重要哦。我们是慈爱的妈妈，爱宝宝的慈母龙。一天下午，暖暖的阳光照着大地，慈母龙妈妈们聚在一起照顾恐龙宝宝们。哎呀，我一下子睡着了，皮皮妈妈，昨天你也没睡好吧？嗯，孩子们该出来了，我一直守着呢。妈妈，妈妈，我饿了。妈妈的皮皮饿了吧？昨天摘的树叶都吃了吗？妈妈，我去找吃的。那可不行，恐龙森林里有多危险你不知道吗？就是啊，就是恐龙宝宝自己很危险。对，特别危险，你做梦也别想到森林里去。绝对不行。皮皮妈妈，我帮你看孩子，你赶快去一趟森林吧。哎，谢谢你，皮皮，你好好看着恐龙蛋。好的，妈妈。哎呀，豆豆妈妈，豆豆好像又跑去森林了，你赶紧去看看。哎，这下糟糕了，皮皮，阿姨赶紧去把豆豆带回来，你自己待一会儿。好，你别担心。哎，好无聊。你什么时候出来啊？这个蛮有意思的嘛，你快顶破蛋壳出来。不要，恐龙蛋丢了的话，妈妈会骂我的，我得马上去找。皮皮鼓起勇气走进了森林。没事，我不害怕。妈呀！妈妈，皮皮没事吧？可是恐龙蛋呢？难道有人偷走了？那个，对。天哪，皮皮说了，对。这可怎么办？小偷头上有冠子，嘴巴短短的，脚趾长得像钩子。那一定是偷蛋龙，那个偷蛋的坏蛋。皮皮啊，你在这里别动，妈妈去把蛋找回来。不行，危险！在出事之前，一定要找回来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我的蛋！蛋？那不是在这里吗？这是皮皮家的吧？对，你在哪里找到的？我到森林里去找豆豆，突然看见一个蛋滚过来，我一看是皮皮家的啊。偷蛋龙偷走的蛋在森林里？什么？偷蛋龙？
其实是我不小心一踢，蛋就咕噜咕噜的滚到，对不起妈妈。别哭了，没出什么事就好。皮皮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不要自己去森林，也不许说谎。好，我再也不会了。在这个世界上，妈妈最珍惜你们，爱你们，我的乖孩子们。善良的恐龙妈妈，慈母龙一家，看起来非常幸福吧。慈爱的恐龙妈妈，慈母龙。只脚走路的恐龙阿姨，你不是我的妈妈吗？妈妈，短短的前腿和我很像，你不是我的妈妈吗？妈妈，你是我妈妈吗？好黑哦。恐龙宝宝顶破了蛋壳。哎，这个怎么弄不下去呢？妈妈，妈妈，你在哪？恐龙宝宝顶着蛋皮，小心翼翼地走到树林里去找妈妈。我从来没有见过我妈妈。妈妈应该也像我一样前腿短，用两只脚走路吧。妈呀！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关系。对了，你是两只脚走路的恐龙吗？有时四只脚走路，不过大多时用两只脚。哦，真的吗？我也用两只脚走路，你的前腿也和我一样短，你是我妈妈吗？不，我是秦龙。你是谁？让我看看你的脸。秦龙一下子就看出来恐龙宝宝是什么龙了。小时候也长得好吓人啊。走，走开。等等，我是什么龙啊？哎呦啊啊。原来我长得很吓人哦。那我妈妈应该也长得很吓人吧。咦，我要爬上去找妈妈。呀啊呀呀啊！哎呀妈呀，岩石动了！我是剑龙，你能从我背上下来吗？对不起。你抓着我的骨指板，下来小心点。谢谢您。您真好。我长得有点凶，可其实我的心地很善良。长得凶？别人也说我长得很凶哎。难道你是我妈妈？我长大了，背上就会长骨质板吗？不，我的宝宝们一生下来就有骨质板。好，那我继续去找妈妈了。好，你一定要找到妈妈哦。可是我好像在哪儿见过她这样的恐龙，是什么龙呢？哎呦！
你好，恐龙宝宝。哇，你个子好大。哈哈，我脖子也很长。那你能看到我妈妈吗？你妈妈？你好像是你妈妈来找你了，所以恐龙们才会四处逃跑。啊，真的吗？我妈妈是谁呀？你妈妈就是可怕吓人的恐龙王暴龙。暴龙？对，你赶紧到你妈妈那里去吧。哎呀，哇，恐龙宝宝终于找到了妈妈，锋利的牙齿，结实的后腿，短短的前爪，怎么样，像不像？暴君恐龙暴龙，扁平的牙齿禽龙，骨质版恐龙剑龙，巨大的恐龙梁龙。棒棒棒 ，Oh yeah！ 棒棒棒，恐龙世界 ，Yeah！ 我是最快的恐龙四季龙，大长腿蹦蹦跳跳四季龙。赛跑我是第一名，哇哈哈哈哈！我是最快的恐龙四季龙。精彩的恐龙赛跑，今天要举行恐龙赛跑啊！我忘了介绍我自己，我是主持人无齿翼龙。现在我们看到去年的冠军四季龙站在起跑线上，在他旁边的是甲龙和万龙。哎呦，甲龙，你也来参加比赛啊？你的腿那么短，走到这里都不容易吧？慢吞吞。什么？慢吞吞？我要是赢了，你不准再取笑我。你能赢得了我？我可是四季龙哎。我这大长腿要是跳起来，你们都不是我的对手。我是最快的恐龙四季龙。哎呦哇，你真是个大块头哎，你那么沉跳得起来吗？我不用跳就能大步走。哎呦，才走了几步就又肚子饿了。我怎么吃也吃不饱呢？来来，各位选手请安静，准备出发，预备。哇，四季龙和万龙不分上下。哎，没想到他还蛮快的嘛。这是什么味道？哦，是我喜欢的水果味，我要吃一点再跑。万龙选手还在比赛呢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你退出了，太谢谢咯。甲龙嘛，连影子都看不到，胜负很容易就能分出来了。哇，好热啊，我也休息一下再跑吧。啊，好困哦。司机选手，比赛的时候怎么能睡觉呢？真叫人受不了。我先看看甲龙在哪里，然后告诉各位。不知道他出发了没。甲龙选手，
你才走到这里，还是放弃了吧？放弃？我绝对不放弃。我大腿结实，我要不停地加油跑下去。我是绝不放弃的甲龙。你一直努力到最后，真令人感动。我再去找找万龙。啊，天哪，他把树上的水果全都吃光了。你不要吃了，得马上出发。你不要吃了。甲龙从那边跑过来了。我绝对不放弃。甲龙选手，你真了不起。甲龙，甲龙，加油！马上就要到终点了。哇，我赢了，我是第一名。哇，甲龙选手成为今年恐龙赛跑的冠军。啊，什么？哇，不可能！四级龙，你还会取笑我吗？我输了，你真厉害！甲龙一直坚持到最后，拿到了冠军。直播就到这里。万龙选手在往这边走了吗？难道还没过来？真好吃。长得像鸡的恐龙，刺鸡龙。穿着盔甲的恐龙甲龙，长脖子贪吃的恐龙万龙，长嘴巴翼龙无齿翼龙。棒棒棒，哦耶，棒棒棒，恐龙世界耶、yeah! 我怎么长得这么难看呢？朋友们总是取笑我。我脸上有三只犄角，犄角啊都消失吧。三角龙的犄角真酷。朋友们一起玩吧，朋友们一起玩吧。鹦鹉嘴龙，别学我说话，别学我说话。鹦鹉学舌，鹦鹉学舌。鹦鹉嘴龙是个调皮鬼，它的嘴巴长得像鹦鹉，所以叫鹦鹉嘴龙。朋友们，你们好。你好，慈母龙。今天玩什么呢？猜恐龙名字怎么样？我说特点，你们猜名字。好啊，猜恐龙名字我很拿手。你想赢我可不容易。好，那么开始吧。坚硬的额头杖头大王，我知道是肿头龙。长得像鸡跑得飞快，我知道是四肢龙。哇，都猜对了，这个可不容易猜。有三只脚长得丑，是什么？你说三只鸡脚啊？啊哈，三只脚的三角龙，真好玩啊。天哪，朋友们说的话三角龙都听见了。我怎么长得这么丑呢？唉，这几个犄角没什么用，到底为什么要长呢？孩子，你怎么了？因为这个犄角大家都不喜欢我，我为什么长着三个犄角呢？犄角保护我们，食肉恐龙不也害怕我们的犄角吗？对，时间长了，朋友们也会知道你很善良的。真的会吗？当然了。嘿嘿嘿嘿嘿。三角龙鼓起勇气，又朝朋友们走去。可是，
们逃不掉的。我要用锋利的指甲把你们都刺穿。救命啊，不准欺负我的朋友们。你是谁？突然从哪里冒出来的？竟然敢阻止我们，我绝不放过你。三角龙，今天打不了猎了，我们走吧。天哪，勇敢的三角龙赶走了那群灵盗龙。不要再来我们这里，再来我绝对饶不了你们。再来我绝对饶不了你们。没想到你的犄角这么厉害。我知道你的犄角这么厉害。刚才你还说难看呢。你不也这么说吗？我什么时候说了？今天真的谢谢你，我取笑了你，对不起，以后我们好好相处吧。能用我的犄角帮助你们，我非常高兴。勇敢的三角龙，今后朋友们也拜托你喽。脸上有三只犄角的三角龙，可爱跑得快的冷齿龙，像鹦鹉的恐龙鹦鹉嘴龙，嘴巴像鸭子的慈母龙，跑得飞快的小偷铃盗龙。在天空上飞呀飞，往左搜往右搜搜，我是恐龙时代无齿翼龙耶、yeah! 无齿翼龙爱说话。你们好，我是抓鱼猎手无齿翼龙，我一边在天上飞一边打猎，超级酷。这样嗖的展开翅膀，嗖嗖在天上飞着飞着，嗖的一下就抓到鱼了，哈哈哈哈！无齿翼龙，你真爱说话哎，什么时候打猎啊？从古到今，打猎都是少说话，多动手。又啰嗦，吵死了！我先走了。无齿翼龙，出发！无齿翼龙张开巨大的翅膀，一下子飞上了高空。嗖嗖，没有恐龙像我这么能飞吧？哈哈哈哈！无齿翼龙，你没事吧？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我们的翅膀很薄，一旦撞坏了，再不能飞了，你不知道吗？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哎呦，真啰嗦，吵死了。哦，发现猎物，成功了，真棒！哇，那边又出现一只。无齿翼龙连续成功抓到了好多鱼，不过还有别的恐龙在海边抓鱼。看看我的爪子，我的名字叫重爪龙。用钩子指甲嗖的抓住猎物。哦，我的指甲。无齿翼龙嘴里装满了鱼，坐到了树枝上。哎，是无齿翼龙，他抓到了猎物，真羡慕他，我什么都没抓到。肚子好饿。哼，现在我来尝尝。这是什么声音？要是跟他要一条鱼，他不会给的吧？啊哈，就用这个办法。无齿翼龙，你好。是重爪龙啊。哎，你好啊。
你怎么那么会抓鱼啊？你既没有锋利的指甲，也没有牙齿嘛。我有这个糖嘴巴呀。等等，哎，那个，我听说你很会讲故事，大家都夸你呢。哎，我也想听听。大家都夸我。那我就给你讲一个吧。你见过霸王龙打架吗？我见过。两只霸王龙都张大了嘴巴，有这么大。天哪！哇，真有意思。不过你的嘴巴也好大哦。嘿嘿嘿，我的嘴巴是挺大的。你大张一次给我看看。哇，好大！再张大一点。比霸王龙还大吗？无齿翼龙，你的鱼真好吃，你果然很爱说话啊！再见！重爪龙，我的鱼！可怜的无齿翼龙肚子好饿，怎么办才好呢？长长嘴巴的无齿翼龙，厚厚指甲的重爪龙。好吃的，嘎咋嘎咋，树叶，甜甜水果，小小虫子，树叶，水果，昆虫，不吃不吃，我好饿哦。恐龙宝宝找吃的。恐龙森林里下了好几天大雨。朋友们，快出来啊！太阳终于出来了。我们恐龙森林全被毁了。什么时候才能收拾完呢？啊！怎么了？天哪，是一只恐龙宝宝。哇，天哪，是恐龙宝宝吗？他好像腿受伤了，真可怜。爸，看，我好饿。你好饿，好可怜。我们给他找点吃的吧。我们好，那就找吧。他长得很吓人，没事吗？恐龙宝宝，我给你找来了一些好吃的水果。这水果你吃一口就会爱上它的。怎么不吃啊？快尝尝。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摘来的，人家好不容易才弄来的。那我抓到的昆虫你吃不吃？它非常营养哦，特别香。真香啊！你就尝一口嘛，你得学我，不挑食才行。我拿来吃的了，来，好吃的树叶，怎么样？一定很好吃吧？怎么不吃呢？
我们拿来的水果和昆虫它也不吃。它是食肉恐龙，得给它食肉恐龙吃的东西。哦，无所不知的伤齿龙爷爷，眼睛上有凸起，牙齿尖尖的，指甲很锋利，尾巴特别有力。这只恐龙就是那有名的什么？异特龙？没错，那只恐龙宝宝就是食肉恐龙异特龙。不信的话，我就让你们看看。他真的吃了。嘿，如果他是异特龙，得马上把他从这里弄出去。他是恐龙宝宝，不会那么危险的。对，他腿受了伤，不能就这样送他走啊。这样下去，要是他妈妈找来了，那怎么办？这么办怎么样？这里是异特龙森林吗？阴森森的。把它放在这里，我们就走吧。异特龙宝宝，你待在这里，你妈妈会来找你的。等你长大了，可别忘了我们。我是四鸟龙，还有……好了好了，我们快走吧。异特龙宝宝，再见。善良的恐龙朋友们把异特龙宝宝送回恐龙群后回到了家里。异特龙宝宝，你要好好长大哦。像鸵鸟一样的四鸟龙，头骨坚硬的剑角龙，头上长冠子的腹节龙，聪明智慧的双齿龙，可怕的猎手异特龙。棒棒棒，哦耶！棒棒棒，恐龙世界耶！壮头王，中头龙，高高凸起的额头，厚厚的头骨。壮头王，中头龙来了，壮头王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壮头队长，中头龙。这是壮头王，中头龙，莉莉。今天他也在努力练习撞头。厚厚的头骨，高高凸起的额头，超级大力撞头，耶、yeah! ！哇，松果雨，什么时候看都酷极了。莉莉，你的撞头实力越来越厉害喽。是吗？因为你喜欢看松果雨嘛。哇，实力真了不起。你好，我叫糖糖，为了躲避火山爆发，我搬到这里来了。糖糖，见到你很高兴。我叫美美，她是我们这里的撞头队长莉莉。果然不愧是撞头队长啊。没什么，这不算什么。那我也来试一试。好，来吧，这里非常适合练习撞头哦。那小子看起来头骨比我厚，超级大力撞头，耶！哈！什么？这小子？哇，糖糖，你好厉害，好像力气比莉莉还要大呢。我为了让你们看清楚，用上了全身的力气。刚才莉莉撞得很轻嘛，
对，没错。其实我也用上了全身的力气。莉莉，那这次你让我们看看你的真本事吧。好，好吧，没问题。怎么办？要是不服堂堂，美美就会失望的。什么？你这就是用了全身的力气？你真叫人失望，哼！堂堂，别这样，我们一对一比赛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至于吗？怎么，你怕输了？嘿嘿嘿，没想到你是个胆小鬼。什么？胆小鬼？好，行，比就比，但是不许后悔啊！终于，撞头比赛开始了。你想放弃的话，就直说。哼，这话是我想说的，你再来。你们两个别闹了。你说什么？今天一定要分出胜负。啊，危险！莉莉，堂堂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是你救了我。当朋友有危险时，当然要救。哦，堂堂，我想和你们当朋友，可以吗？我们已经是朋友啦。是吧，莉莉？堂堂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我们现在一起练习撞头吧。好啊。撞头龙们一定会成为非常好的朋友吧。撞头王，撞头龙。猜猜吧，我是谁？尖尖的脸上有三只脚，我啊是三角龙，三角龙脸上有三只脚。嘿嘿，猜一猜吧，我是谁？噗噗头上有长长的冠饰，我啊是福杰龙，福杰龙头上有长长的冠饰。不不，哇，太棒了！猜猜吧，我是谁？红红尾巴上有棒槌，我是甲龙，甲龙尾巴上有棒槌。哼哼，恐龙探险真有趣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！我替你们准备好吃的早餐。今天的厨师，我是青龙，叫啊叫啊，准备数野菜。哇，真好吃！叫啊叫啊叫啊叫，数野菜。你好，好吃的午餐准备好了。今天的厨师，我是四鸟龙，叫啊叫啊，准备昆虫菜。哈哈哈哈！哇哦，就是这个味道。香香脆脆，叫啊叫，昆虫菜。快来呀、啊，晚饭都做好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今天的厨师，我是霸王龙，叫啊叫啊，准备油菜。哇，真好吃！朋友叫紧摇啊摇肉菜，请再给我们一点肉。啊、
恐龙还活着。着火了，帮帮我，超级恐龙。如果万龙还活着，如果万龙还活着，我长长的脖子可以当梯子，消防员万龙。聪明的头脑无所不知，百事通张齿龙，张齿龙，嘿嘿，别哭，宝贝，别哭，帮帮我，超级恐龙。如果慈母龙还活着，如果慈母龙还活着，用我温柔的心照顾孩子。任务成功，超级恐龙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说说恐龙的名字吧。开始。A， 甲龙。B， 万龙。C， 秀恶龙。D， 恐爪龙。E， 薄板龙。法布尔龙 ，G， 四肌龙 ，H， 鸭嘴龙 ，I， 禽龙 ，J， 牙克煞龙 ，K， 啃噬龙 ，L， 赖氏龙 ，M， 斑龙 ，N， 节节龙。大家一起一起唱歌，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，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。说说恐龙的名字吧，该说哪个字母了 ？O， 窃蛋龙 ；P， 圆角龙 ；Q， 风神翼龙 ；R， 喙嘴龙 ；S， 棘龙 ；T， 暴龙 ；U， 犹他龙 ；V， 领道龙 ；W， 管南龙 ；X， 怪怀龙 ；Y， 永川龙 ；Z， 自贡龙。大家一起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和恐龙一起唱歌。恐龙 A B C， 恐龙 A B C， 记住恐龙的名字，大勾勾。哇哇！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。齐步向前走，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，我们是四脚恐龙。看那边有好多好吃的，都做好准备，出发！踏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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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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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扭来扭去扭来扭去，我们是四脚恐龙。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。齐步向前走，恐龙有心，恐龙有心，我们是两脚恐龙。看那边在放烟火呢，都做好准备，出发！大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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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蹦蹦跳跳蹦蹦跳跳，摇摇摆摆摇摇摆摆，我们是两脚恐龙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各位好，下面为各位介绍世界上最重的恐龙——阿根廷龙。我的身体巨大而沉重，比十六头大象还要重。我是最重的恐龙，体重之王就是我。阿根廷龙，阿根廷龙，阿根廷龙。接下来介绍超级撞头王肿头龙。哎呦，头骨厚重而结实，像保龄球一样坚硬。我是最硬实的恐龙，撞头王就是我。撞头龙，撞头龙，撞头龙。最后为各位介绍最快的赛跑选手，四肌龙。后腿迅猛而结实，
像公车一样快，我是最快的恐龙，赛跑王就是我。四级龙，四级龙，四级龙。恐龙啊，你去哪了？恐龙灭绝的第一个原因，陨石蹦蹦，陨石撞击说。到底恐龙都去哪了？去宇宙了吗？去北极了吗？陨石飞过来和地球相撞，激起大量的灰尘。哎呀，是吗？阳光都被挡住了。真的吗？吃的东西都没了。怎么办？这就是很久很久以前恐龙灭绝的原因。恐龙灭绝的第二个原因，火山蹦蹦，火山爆发说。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，脑袋长脑袋，摇啊摇啊，脚跺跺脚，哐哐哐，尾巴摇尾巴，刷刷刷，我们学恐龙做，耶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装装牙，嘎吱嘎吱，下巴长下巴，啊啊啊，一起做，大声喊，哦吼哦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耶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Boom boom boom, chicka chicka boom.砰砰，地球是恐龙的世界，大恐龙小恐龙，快恐龙慢恐龙，砰砰，地球是恐龙的世界。地上有恐龙跑来跑去，海里有鱼龙，天上有翼龙，这就是恐龙时代，一起到恐龙时代去。恐龙时代，是恐龙的世界，大恐龙小恐龙，快恐龙慢恐龙，恐恐地球是恐龙的世界。牙齿尖尖的肉是恐龙，牙齿扁扁的草是恐龙，这就是恐龙时代，一起到恐龙时代去，一起到恐龙时代去。哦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，尖利的牙齿，健壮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，逃不掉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，锐利的眼睛，叮叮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，躲不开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暴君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十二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两个脚趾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，有力的
脚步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不走，溜不走。羡慕吗？好羡慕！美的长脖子，长脖子，哦哦哦，长脖子跟我很像，长颈鹿和腕龙是长脖子好朋友。看看我的脚，是犀牛，尖尖的脚，尖尖的脚，不羡慕吗？好羡慕！尖尖的脚，尖尖的脚，哦哦哦，尖尖的脚跟我很像，犀牛和三角龙是尖尖脚好朋友。恐龙，恐龙，恐龙，动物，恐龙，真相。看看我的嘴，是鸭子，宽扁的嘴，宽扁的嘴，不羡慕吗？好羡慕。宽扁的嘴，宽扁嘴，哦哦哦，宽扁嘴跟我很像，鸭子和大鸭龙是宽扁嘴好朋友。暴龙，暴龙，最棒猎手。暴龙，暴龙，身长十二米，个子五米，体重八吨，比两只大象还重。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。暴之蜥蜴，暴龙，暴龙，最棒猎手。暴龙，暴龙。尖尖的牙齿，硬硬的下巴，亮亮的眼睛，两个前脚趾头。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，我是暴龙。恐龙王是谁呀？是我是我棘龙，是我是我暴龙。长长的下巴，大大的脊椎，恐龙王，棘龙，世上最大的肉是恐龙，哐哐哐，我谁也不怕。是我是我棘龙，是我是我暴龙。硬硬的下巴，尖尖的牙齿，恐龙王，暴龙。上最快的肉是恐龙，哐哐哐，我谁也不怕。恐龙王就是我。宝宝爸爸爸爸暴龙，宝宝爸爸爸爸暴龙，宝宝爸爸。暴龙，暴龙，妈妈，爸爸，爸
爸暴龙，妈妈爸爸爸爸暴龙，妈妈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爸爸爸爸爸爸暴龙，爸爸爸爸爸爸暴龙，爸爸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奶奶爸爸爸爸暴龙，奶奶爸爸爸爸暴龙，奶奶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爷爷爸爸爸爸暴龙，爷爷爸爸爸爸暴龙，爷爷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去吧爸爸暴龙，打猎去吧爸爸暴龙，打猎去吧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快跑吧爸爸爸暴龙，快跑吧爸爸爸暴龙，快跑吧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没事了爸爸爸暴龙，没事了爸爸爸暴龙，没事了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开心吧爸爸暴龙，真开心吧爸爸暴龙，真开心吧爸爸暴龙，暴龙。甲龙向前，一二一二，甲龙向前，哐哐嗖嗖。我是甲龙，穿着盔甲，肉食恐龙暴龙我也不怕，像钢铁一样的后背都过来吧。龟甲恐龙，我是甲龙。甲龙向前，一二一二，甲龙向前，哐哐嗖嗖。我是甲龙，力气超大，谁也不敢和我作对。尾巴上有棒槌，用力的嗖嗖，力气大的恐龙，我是甲龙。甲龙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有三只脚，三角龙，伸伸伸的。恐龙森林里住着三角龙，有三角龙。大家大家看到我就逃跑，头上有三只脚，尖尖的三只脚，我长得不吓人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有三只脚，三角龙，伸伸伸的恐龙森林。住着三角龙，有三角龙。大家大家都喜欢我，头上大荷叶边，好像皇冠一样，我真的好酷。你最棒。在天空上飞呀飞，往左搜，往右搜搜，我是我是恐龙时代无齿翼龙，耶、yeah! ！展开大的翅膀，耶、yeah! ！飞在天上无齿翼龙，这边那边快快飞，天空之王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。空之王无齿翼龙，展开大的翅膀，飞在海上无齿翼龙，嗖嗖喜欢海上打猎，钓鱼之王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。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钓鱼之王无齿翼龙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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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嘿哦，玩龙 ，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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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嘿哦，玩龙 ，Let's go。好好好。我是腕龙，大块头恐龙腕龙，
穿脖子举大身体，万龙宝宝小小的，嘿哦万龙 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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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嘿哦万龙 Let's go， 好好好，我是万龙，大胃王超食动物，吧嗒吧嗒大口大口，特别能吃全都吃了，嘿哦万龙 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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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嘿哦万龙 Let's go， 好好好，胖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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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壮头大王壮头龙，有硬硬的头骨胖胖胖脑袋，谁也谁也阻挡不了我，过来过来和我打一场哐哐撞头耶，胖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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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壮头大王壮头龙，有厚厚的头骨胖胖胖脑袋，谁也谁也阻挡不了我，我是壮头大王肿头龙胖胖壮脑袋耶、摇晃摇晃大地摇晃，大个头结实的腿亮隆亮隆，跺脚哐哐跺脚哐哐哐，旋旋摇晃摇晃大地摇晃摇晃，大个头结实的腿亮隆亮隆，大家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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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个头长尾巴亮隆亮隆，用力的摇尾巴嗖嗖嗖嗖嗖，大家大家都一起尾巴嗖嗖嗖，大个头长尾巴亮隆亮隆，啦啦啦啦啦波板龙，啦啦啦啦啦深深的大海，我爱游泳阿普阿普，用我的背鳍飞快飞快，在大海里随心畅游，在深深深深的大海里住着波板龙，啦啦啦啦啦波板龙，啦啦啦啦啦深深的大海，抓来大鱼真好吃，长长的脖子嗖嗖嗖，在大海里随心畅游，在深深深深的大海里住着波板龙，在深深深深的大海里住着波板龙，好妈妈，恐龙宝宝永远我来保护，恐龙宝宝要出来，哇我的宝宝，我们是慈爱的妈妈，好好超级好，好妈妈，我们是好宝宝慈母龙，好妈妈，恐龙妈妈永远和我在一起，好困啊，是幸福的宝宝，我们是幸福一家人，欢迎大家来参加恐龙音乐会，我们看看了不起的朋友们吧，头上有大鸡冠子不接龙不接龙，我是最棒音乐家，想听听吗，小号来吧吧吧啦吧，大家一起吹吧，嘟嘟嘟嘟嘟。
头上有大鸡冠子，不接龙，不接龙，我们是最棒音乐家，想听听吗？吹起小号来，叭叭叭啦叭，大家一起吹。四驼龙，四四四驼龙，四驼龙。四鸟龙，四四四鸟龙，四鸟龙。四鸡龙，四驼龙，四鸟龙。哦耶！四鸡龙，四四四四鸡龙，像鸡一样的恐龙，四鸡龙。四驼龙，四四四四驼龙，像鸵鸟一样的恐龙，四驼龙。胖胖虎